大哥，你拿着就行了。哎，小袁，你开门。哎，这不小袁吗？怎么在这儿啊？小袁，小袁，真的是你啊！我刚去外婆家，外婆说她家鸡少了几只。哎，你这笼子里的鸡怎么感觉跟她有点相似啊？是不是偷出来的？拿出来卖的。真的？真的呀。哎，不是，你鸡蛋都偷出来了？拿出来卖，卖鸡吗？我把鸡蛋一起拿出来卖。哦。你怎么找过来的？那我肚子饿了，不来找小袁，要找谁啊？你之前不是说我肚子饿了，你给我做饭吃，怎么现在想反悔啊？那肯定。我这里卖完了，我就回去给你做饭。嗯？要多久啊？我不知道，我刚卖了两成了，应该挺快的。那要不我陪你一起？行。好热啊，小袁！我在这坐了半天，一个人都不来，这还得卖多久啊？要不别卖了。为什么别卖了？这鸡拿回去给你炖汤喝，补补身子。你看你这么瘦，我用不着这个鸡补身子。哎呀，听我的，走吧。你干什么，茶哥？我这个鸡一定要卖的，你别管我了，你回外婆家等我吧。好吧，好吧，好吧。哎，你好。哎，帅哥你好，帅哥。啊，那个能不能请你帮我个忙啊？你看那边有个女孩子，看到没有？她在那卖那个土鸡跟鸡蛋，然后那个钱能不能我把钱给你，然后你把她那个鸡蛋买了？哦，好，谢谢啊，谢谢。来，好，谢谢啊。怎么了？啊？鸡卖完了，刚刚那个人给我钱给多了。啊？嗯，好吧。那要不你先留着，然后等他下次过来，我们再给他嘛。爸爸。啊？我说爸爸下次不回来，我就拿人家钱，我拿的不踏实。哎呀，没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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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们先回去，我们先回去好不好？走吧，待会你那笼子都被人拿了，走吧走吧。别想了，小袁。我觉得谁的钱都不是大风刮来的，他给我给多了，他后面反应过来。没事嘛，等他下次来的时候，你多送他几个鸡蛋，或者多送他个鸡不就行了？希望他下次还敢来。别放在心上。走吧，现在要紧是我的肚子。谢谢谢谢，我这是吃米，现在吃肉。哎，小袁，你怎么不过个来做啊？哦，哎，你是不是背着我吃好东西呢？啊，让我看看，快！抬头遥望夜空，有颗流星坠落，你看，拿着，让你拿着你就拿着。那么美，那么亮，就像好，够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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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希望的光，快吃吧。也许你不会再出现。圆儿，我发现你做米线也挺好吃的。这个钱你拿着。不是你给我钱干嘛？你别管了，你拿着就是了。我帮你一点事。这哪来的钱啊？你别管了，我自己攒的。是不是卖鸡和卖鸡蛋的钱？没有。你今天中午还没加肉，是不是连腊肉都卖了啊？没有，茶哥，你拿着就行了。哎，小袁，你开门。你拿着就行了。
哎，小袁，开门啊！开门。你怎么在这里？这我能走过去吗？要不你过来。啊，我刚才到，我这边看你挺久的了。在这坐半天，你也不喊我。我感觉你干活挺认真的，就不想打扰你嘛。油嘴滑舌。哎，这个是什么呀？这个是我想送你的花呀，来拿着。送我的花？对呀，是不是跟你一样漂亮？给你的钱你就这么花？哎呀，没有，你给我的钱我一分没用的，来拿着。小袁，你听我说，茶哥现在还没落魄到那个时候，就算我睡桥洞睡桥头，那也不能用你的钱，对吧？你的钱也是自己辛辛苦苦攒的，不要随随便便给别人。小袁，你上次为了给我凑钱，你把鸡都给卖了。没用，那个钱是我自己攒的。哎呀，你就别嘴硬了，你听我的，拿着这些钱去买几只小鸡，然后回来再养着，然后再买点鸡饲料啊啥的，好不好？不用买鸡饲料，这里那么多鸡都是拿来喂鸡。哎呀，你就听茶哥的吧，就当是帮茶哥养的，好不好？哎，先不说这个，我们要不先把这个花给种了，不然你我看这花还挺漂亮的，一会儿都谢了。好，走吧。哎，小袁，就种这儿吗？我觉得可以。哎，你看这边好像还有很多空地，哎，要不我下次多买些花回来，然后把这里全部种上你喜欢的花，到时候你出门就可以天天看到花，就像看到我一样。茶哥，那我这里全部种满花，我怎么种菜？哎呀，小袁啊，你能不能让这个菜园有点情调呀？懂不懂什么叫格调？可以啊，但是你不要把花瓣给我炒糊了就行，只要你做的我都喜欢吃。你怎么会炒糊的呀？我让你每天都吃花的，别秘密。可以啊，那你这是帮我当小蜜蜂养啊。哇，小袁，你说这个是不是我们共同孕育的第一个小生命啊？我俩可得把他好好照顾好，好不好？我会照顾好。啊？我以后真的很想给你造一个小花园，在里面快快乐乐的跑，多好。哦，没事没事，我说你跟这花挺配的，要不你和他拍张照片？好呀。好，来，三二一。好。